大家好。最近有一件事，恐怕很少有人会注意不到。随着劳 A 大神的凌空出世，美国在我们的舆论场里，好像已经不再是一个真实的有血有肉的国家了，它更像一个被搭建起来的恐怖世界。中产是会被随时斩杀的祭品，总统是被资本操控的傀儡，华尔街的资本家勾结上层权贵，用血腥残暴的方式满足自己变态的欲望。每次刷到这些内容，我都会有一个疑问：这真的是越来越多的真相被揭开了吗？还是我们的舆论正在把美国的现实问题一步步加工成充满猎奇色彩的妖魔故事？今天我不想替美国洗白，这个国家本身有着太多的制度性问题、社会矛盾，值得我们去批评、去反思、去警惕。但我想和大家拆透一个现象：为什么现在国内关于美国的讨论正在从客观的揭丑闻慢慢滑向极端的猎奇式妖魔化叙事，而且这种趋势还在被算法、被自媒体不断放大，甚至成了一种流量密码。如果你常刷短视频、看社交平台，一定对这些关键词不陌生：劳 A、高达糖霜苹果、爱泼斯坦火鸡。美国上层全是恶魔邪教，劳 A 以斩杀线出圈的时候还有一些现实意义，但再往后剧情就开始脱离实际，走上了一条魔幻的不归路。再叠加爱泼斯坦案那张诡异的火鸡照片，我第一次在微信上刷到这张照片的时候也在震惊，然后第一反应就是去油管上搜，结果是没有任何关于这张照片的内容，于是也就确信这基本就不可能是真的。要是真的，那美国自己的媒体还不早炸了？但要知道，我已经是一个身在海外，而且和很多海外华人一样，对劳 A 的那些魔幻叙事没太当回事的人。即便这样，这张图给我的震惊还是会让我心里有些疑惑，需要去油管确认。那么对于国内的大多数不翻墙的人，看到铺天盖地的这种视频会是什么感受呢？这可能会让很多人更加对劳 A 同频道深信不疑，最后一定会落到一个斩钉截铁的结论：美国本质上就是一个地狱文明。这种叙事已经不再是针对个别权贵的犯罪行为进行揭露和批评，而是直接给整个美国、给这个国家的文明定性，把它归为邪恶的一方。这和我们原本基于事实的批评已经有了本质的区别。咱们先把话说清楚，爱泼斯坦案本身确实是一件性质极其严重的丑闻，它实实在在地揭示了美国社会的深层问题：权贵阶层对未成年人的性剥削，司法系统的长期失灵，精英阶层之间的相互包庇，还有金钱对法律的巨大腐蚀力，这些都是板上钉钉的现实。从这个角度出发，去批评美国的制度漏洞，去剖析它的社会矛盾，完全合理，也完全必要。但问题在于，现在很多自媒体在这个真实丑闻的基础上，开始疯狂加料，层层演绎，从现实中的权力腐败、精英互保，直接升级成了光怪陆离的恐怖神话。这些离谱的内容大多来自哪里呢？其实基本都来自西方的阴谋论圈子。在美国本土，这类言论的可信度和地球是平的，疫苗里有芯片是一个等级，属于边缘中的边缘，根本不被主流社会认可，甚至会被当成笑谈。但这些内容被翻译过来，经过剪辑，配上火爆的背景音乐，加上耸人听闻的标题，就摇身一变成了所谓的终极真相，成了揭露美国本质的重磅内容。所以我们现在在舆论场里看到的，其实是一个混合体，一点真实的丑闻，加上大量的夸张加工，再糅合进无边无际的阴谋论幻想，最终拼凑出了一个美国恐怖宇宙。这已经不是新闻报道了，也不是深度分析了，而是纯粹的猎奇连续剧。说到这里，大家可能会问，为什么这种妖魔化的叙事在我们的舆论场里特别容易火？为什么它能被不断放大，甚至成为一种主流的讨论方式？其实原因很现实，也很贴合我们当下的信息传播环境。总结下来无非是3点。第一点，也是最核心的一点，它把复杂的世界变简单了。我们都知道，美国的制度失灵、社会矛盾本质上是非常复杂的问题。要讲清楚它的金钱政治，你需要了解它的选举制度、游说体系；要讲清楚它的司法失灵，你需要分析它的司法体系、权力结构；要讲清楚精英阶层的利益勾结，你需要梳理它的利益博弈阶层固化。这些内容不仅难讲清楚，而且听起来枯燥，没有几个人愿意花时间去听去理解。但妖魔化的叙事不一样，恶魔、吃人、邪教献祭，一句话就能讲明白，1秒钟就能让人理解。现实世界是灰色的，没有绝对的好，也没有绝对的坏，每个国家都有自己的优势，也有自己的问题。但神话化的叙事是黑白分明的，非黑即白，非善即恶，把美国直接定在邪恶的柱子上，不需要任何复杂的分析，也不需要任何辩证的思考。而在算法主导的信息时代，算法永远更偏爱后者，因为黑白分明的内容更容易引发情绪共鸣，更容易被点赞、评论、转发，更容易带来流量。复杂的深度分析在流量面前往往不堪一击，这就导致了越简单越极端的叙事越容易被算法推送给更多人，而越客观越复杂的分析越容易被埋没在信息的海洋里。第二点，这种叙事满足了人们的心理防御需求，它把对手从一个强国变成了一个怪物。我们必须承认一个现实，
美国作为世界上唯一的超级大国，在科技、经济、军事等很多方面确实有着显著的优势。这种优势会让一部分人产生焦虑感，甚至会有一些无力感。如果我们客观地看待美国，承认它是一个科技强、资源多、制度相对成熟的大国，那么我们就必须直面它的强大，必须思考如何才能赶上它、超越它。而这种直面往往是需要勇气的，也难免会带来一些心理上的焦虑。但妖魔化的叙事直接绕开了这种焦虑，它把美国从一个强大的对手靠阴谋和邪教维持的畸形系统。这样一来，人们的心里立刻就舒服多了。不是它真的很强，而是它坏；不是它真的厉害，而是它靠着肮脏的手段、见不得人的阴谋，才维持了现在的地位。这其实是人类非常典型的一种心理防御机制。当我们面对一个强大的对手，无法轻易超越时，就会通过贬低对方、妖魔化对方，来缓解自己的焦虑感和无力感。这种心理本身无可厚非，但如果把这种心理防御变成了看待世界的方式，变成了舆论场的主流叙事，那问题就大了。因为它会让我们失去客观看待对手，甚至会让我们产生盲目自大的情绪。第3点，猎奇永远比现实调查有流量，这是短视频平台的天生属性决定的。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发现，现在的短视频平台越来越偏爱猎奇、极端情绪化的内容，因为这类内容能在几秒钟内抓住人的注意力，能让人产生强烈的情绪反应，愤怒、恐惧、好奇。而现实调查、深度分析往往需要耐心，需要思考，很难在短时间内带来强烈的情绪冲击。对于自媒体创作者来说，流量就是生存的根本。既然猎奇的内容更容易火，更容易涨粉，更容易变现，那自然就会有越来越多的人放弃枯燥的现实调查，转而投入到妖魔化叙事的创作中。他们不需要去研究美国的制度，不需要去核实信息的真伪，只需要把西方的阴谋论翻译过来，再加上一些夸张的演绎，就能做出一条爆款视频。而对于观众来说，刷短视频本身就是为了放松，为了打发时间。没有人愿意在放松的时候还去看一篇关于美国司法体系的深度分析，更没有人愿意去思考那些复杂的社会问题。但所有人都愿意看都市传说、权贵秘闻、变态爱好这些猎奇内容，因为这些内容足够刺激，足够吸引人。一边是创作者为了流量主动迎合，一边是观众。问题是，这种妖魔化的叙事彻底失真了，它把一个真实的国家变成了一个虚幻的怪物，把复杂的社会问题变成了简单的善恶对立，把基于事实的批评变成了基于情绪的仇恨。我们要分清什么是现实批评，什么是妖魔化叙事。如果你说美国存在金钱政治，存在精英互保，存在司法偏向富人的问题，这是现实批评，因为这些都是有事实依据的，都是美国社会真实存在的问题。但如果你说美国整体就是一个邪教组织在控制，美国的精英全都是吃人恶魔，这就是妖魔化叙事，因为这些内容没有任何事实依据，只是阴谋论的幻想。一旦舆论场陷入这种妖魔化的叙事模式，就会产生一个非常可怕的后果，我们不再需要证据，不再需要分析，不再需要思考，只要情绪够强烈，只要立场够坚定，就可以随意评判，就可以随意下结论。比如当我们讨论爱泼斯坦案时，真正值得我们关注的是权力如何逃避监管，是金钱如何影响司法，是精英阶层如何构建起一张相互保护的关系网，是这些制度性的漏洞如何让普通人的权益得不到保障。这些才是现实世界中真正危险的机制，也是我们可以从中反思引以为戒的东西。但当这个案子被讲成一个恐怖故事，当大家都在讨论权贵有没有吃高达，在这个方向上钻牛角尖，我们就会忽略这些核心的制度问题，只记住那些猎奇的画面，只留下对美国的情绪仇恨。这样的讨论没有任何意义，也无法让我们真正认识美国，更无法让我们从美国的问题中吸取任何教训。在这里，我想给大家分享一个特别好用的判断方法，以后再刷到这类关于美国的重磅黑幕、终极真相时，不妨问自己一句：如果这个解释让世界突然变得像恐怖片一样刺激又简单，那它大概率是假的，或者是被严重夸张过的。因为现实世界的邪恶往往是无聊的，它多半不是一张惊悚的照片，而是一份份被篡改的文件，是一次次的推诿扯皮，是一张张交织的关系网，是一次次的灰色交易，是那些看似不起眼的制度漏洞，真实的影响着一个国家的运行，也真实的伤害着普通人的权益。而那些看似刺激的妖魔化叙事，其实只是把复杂的邪恶简单化、猎奇化了，让我们失去了对真实邪恶的判断能力。理性永远比猎奇更接近真相。这就是今天我想和大家分享的全部内容，感谢大家的收听，我们下